咸的。香煎烙饼肯定是要加蛋，下午来一片是不少上班族和学生的最爱，只不过蛋价又涨，老板娘吃得消吗？蛋涨你们价钱有没有涨啊？没有。哦，就是你们自己吸收就对了。还有附近卖鸡蛋糕的，一天少说也要用好几箱的鸡蛋，成本变贵，老板自己往肚子里吞。百，然后涨到920，加906。有考虑要涨吗？没有，就薄利多销。一下子它其实涨幅很大，这次的涨幅又更大。红豆饼摊鸡蛋也是必备原物料，就怕老顾客跑了，老板也是自己吸收成本。传统市场内卖蛋卖卤蛋的也是按兵不动，毕竟之前都涨过了。这样子一天就是供应50颗，50颗卖完就结束。因为你一颗卖6块的话，你再人工没有赚。所以现在一个卤蛋是多少钱？我就是用10块去卖，就是大家共体时间了。小本生意，薄利多销，日子还过得去，倒是消费者最近很有感。看那种早餐店，蛋一斤涨2块，然后早餐一颗蛋涨个5块10块，这才是真的不合理的地方啊！很尊重市场机制，让这样的一个价格在产地每台斤从40块半变42块半，那2块的话等同一颗大概就是增加0.2元。蛋价又调涨，批发价一口气涨2块，每台斤52元，追平历史高点。农委会主委陈吉仲说，一颗平均贵0.2块，已经比其他的国家涨幅还少。温度回暖，产蛋率增加，供需平衡，价格就会下修，老百姓得习惯物价波动。 TVBS 新闻叶凤达、李一邦、庄胜雄高雄屏东综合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